新竹竹东乡间，蔡瑞坤把别人不要的废木料一袋一袋往车上堆，这些都要拿回家烧饭用，节能减碳，它是真正的身体力行。家里那个以前古时候的大炉灶有没有？就是大锅头啊，我就是利用那样子去蒸饭啊、蒸菜啊，一年到头就用这个木头也可以省不少的瓦斯费。来到蔡瑞坤家庭院中的活动晒衣架是他 DIY 做成的，厨房里的大灶正在蒸饭，木柴烧出的风味更好，连木灰都有用途。木灰有没有？种花生啊、种菜啊，都可以当成有机肥料。夫妇俩都崇尚简朴自然，共同打造了菜园，连吃的都自给自足。我一年到头很少上菜市场。这般的勤劳节俭承袭自父亲。早年造桥铺路，造福乡里。91岁老人家每天坚持要巡菜园，在山路上健步如飞。他每天就是早出晚归啊，吃很简单的东西，这样。很简单。山上人家的简约生活，少了一点欲望，却多了一点满足。张磊了，张磊了，对不对？就是欢迎你下次再来的意思喽。对。张磊了，张磊了。